2021赢在博物馆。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公共一大会址纪念馆、南湖革命纪念馆、南昌八一起义纪念馆、遵义会议纪念馆、四渡赤水纪念馆、井冈山革命博物馆、延安革命纪念馆、鸡柏坡纪念馆、香山革命纪念馆、中国国馆。传承红色基因，自己动手丰衣足食，新中国第一面五星红旗，培育时代新人。人物有意思，或重于泰山，或轻于鸿毛，成为优秀的共产主义接班人，为共产主义事业奋斗终身。我就觉得要是我们不好好学习的话，就对不起他们了。通古今，少年强，这是赢在博物馆的初心和使命。在过往几年的节目中，我们与观众朋友一起遍览了祖国各地的璀璨国宝，感受了中华文化的灿烂辉煌，既骄傲于我们的历史，又启迪着我们的未来。这是历史文物赠予我们的最好礼物。今年的赢在博物馆将打开博物馆的另一扇大门，它就是革命文物。什么是革命文物呢？我请教了专家，答案在这里。革命文物主要是指见证近代以来中国人民抵御外来侵略、维护国家主权、捍卫民族独立和争取人民自由的英勇斗争，见证中国共产党领导中国人民进行新民主主义革命和社会主义革命的光荣历史，并经认定登记的实物遗存。革命文物是我国特有的文物类别，像历史文物一样，革命文物同样包括可移动革命文物和不可移动革命文物。也像历史文物一样，革命文物蕴藏丰富，种类繁多，同样是文物中的国宝重器。如果说两者有什么不同，以我的浅见，革命文物附载的历史信息时代更贴近，史料更详实，故事更鲜活，意义更深远。从今天开始，我们将走进革命文物的宝库，开始一段关于革命文物的研学之旅。我们的第一个目的地就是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它还有一个更亲切的称呼，军博。革命文物从这里开始，再合适不过了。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是中国第一个综合类军事博物馆，位于北京市复兴路9号。展览大楼于1958年10月兴建，1959年7月建成，1960年8月1日正式开放，是向新中国成立10周年献礼的首都十大建筑之一。2012年，军事博物馆对展览大楼加固改造，2017年7月完成改造。加固改造后的军事博物馆展览大楼，建筑面积15.9万平方米，陈列面积近6万平方米，主楼建筑高94.7米，南北两侧各4层，楼顶装有直径6米巨大的中国人民解放军军徽。馆藏文物以反映中国人民解放军军事史、中国古近代军事史和世界军事史为主。馆藏特色文物为武器、军服、正章和军事题材艺术品等。
现有文物18万余件套，一级品1793余件套。今天我们着重向大家介绍的是中国共产党领导的革命战争陈列。新民主主义革命时期，在波澜壮阔的革命战争中，中国共产党通过创建新型人民军队，开辟了农村包围城市、武装夺取政权的革命道路，实行人民战争的战略战术，领导人民军队进行了长达22年艰苦卓绝的革命战争，历经土地革命战争、全国抗日战争和全国解放战争三个阶段，打败日本帝国主义侵略，推翻国民党反动统治，赢得中国革命战争的伟大胜利，迎来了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诞生。中国共产党领导的革命战争陈列是以中国共产党领导的革命战争史为主线，重点是人民军队、战史、军史，展示面积6300平方米，位于展览大楼2层，东西各3个展厅，共6个展厅，展出照片、图表1300张，文物2600余件，艺术品40余件。今天就请跟随我们的讲述，一起走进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走进中国共产党领导的革命战争陈列。刚才为我们做介绍的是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的金牌讲解员李征，他的介绍8个字：气宇轩昂，字正腔圆，赞。军博的中国共产党领导的革命战争陈列是按中国革命的不同历史时期划分归类，我们将要认识的第一批革命文物就来自炮火纷飞的土地革命战争时期。这个时期的大史记如下：中国共产党领导的各地武装起义，创建了中国工农红军，确立了人民军队建军原则，实行了工农武装割据，开辟了农村包围城市、武装夺取政权的革命道路，取得了游击战和反围剿作战的胜利，形成了一整套适合中国革命战争特点的战略技术，确立了以毛泽东为代表的中共中央的正确领导，取得了长征的伟大胜利，使中国革命转危为安，推动了抗日民族统一战线的形成，实现了由国内革命战争向全民族抗战的转变。现在就让我们走进这个时期的革命文物。这是叶挺在北伐战争中所使用的指挥刀。叶挺，1896年生，广东归善今惠阳人，早年追随孙中山先生参加革命，1924年加入中国共产党，1926年参加北伐战争，屡建战功。抗日战争爆发后，出任新四军军长。1941年1月，在皖南事变中与国民党军交涉时被扣押，经中共中央营救，于1946年3月4日获释。4月8日，在山西兴县黑茶山因飞机失事遇难。叶挺是中国共产党党员，北伐战争中任国民革命军第四军独立团团长，所部作为北伐先遣队，屡建奇功，赢得铁军的荣誉称号。攻打湖南攸县时，叶挺对官兵动员说：我们不但代表广东革命军，而且代表中国共产党，这是我们第一次打仗，我们一定要打胜。这是朱南昌起义时使用的德国造毛瑟警用手枪，这种手枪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后批量进入中国，
装备于中国各派军队。同志们，冲啊！这款毛瑟警用手枪在当年的神州大地上算得上极为普遍，颇受欢迎。这一点从诸多反映当年斗争故事的影视作品中可见一斑。刘飞，哟，哎，大伙留点神啊，注意，绝对不能暴露。是，知道。秦连长，乡亲们已经安全转移了，你们有开车吗？嗯。这支手枪一直被朱德配用。1927年8月1日，南昌起义爆发时，朱德配用这支手枪，率领军官教育团，杀向驻地周围的敌军。起义后，他在枪身上刻下了"南昌暴动纪念朱德自用"的字样，来纪念起义所打响的共产党人武装反抗国民党反动派的第一枪。这几个意味深长的字，不仅是对这具有历史意义一刻的纪念，更是一个共产党员确立初心、追求真理的真实记录。新中国成立后，朱德夫人康克清把这把枪送到解放军政治学院陈列馆。1959年，此枪由解放军政治学院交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收藏，后被定为国家一级文物。这是土地革命战争时期各个工农武装起义示意图。按照87会议确定的方针和政策，从1927年秋到1928年上半年，中国共产党先后在10多个省领导发动了数百起的武装起义。每一面红旗就代表了一次武装起义，这为创建中国工农红军和革命根据地奠定了基础。可以看出，红旗大部分都是分布在数省的边界地区，这也是对星星之火可以燎原革命道路的探索。这是贺龙之印。贺龙1896年生，湖南桑植人，早年追随孙中山先生参加革命，1927年参与领导81南昌起义，同年加入中国共产党。抗日战争爆发后，先后在晋西北、冀中、晋察冀、晋绥、陕甘宁地区领导对日作战，创造了许多光辉战例。解放战争时期，相继领导解放了绥远、晋北、四川等地区，为和平解放西藏和大西南做出了卓越的贡献。1928年初，贺龙在作战时将用来发文件和布告的印章遗失了，被当地一个13岁的小男孩捡到。小男孩通过印体辨认出“贺龙”二字，他知道贺龙是个打土豪的好人，因为经常有敌人搜查。他怕这个宝贝被敌人夺走，
所以就将这个印章藏进了一个瓦罐内，沉入了自家的池塘。1963年，石首县修建水利时翻到了这个瓦罐，印章后由贺龙元帅亲自认出，这正是自己使用过的印章。1930年10月，蒋介石先后调集了11个师、3个旅加3个航空队，共10万人的兵力，向中央革命根据地红一方面军发动了第一次围剿。红军在毛泽东、朱德的指挥下，采取诱敌深入、集中兵力、各个击破的方针，于12月底。歼灭了孤军冒进的国民党第18师，包括师长张辉瓒在内的9000余人被歼或是被俘虏。就是在这一仗中，缴获了敌18师的电台。这门山炮是由上海兵工厂制造，口径75毫米。重386千克，炮身长1050毫米，放裂长3230毫米，初速为280米每秒，最大射程4300米，炮架为双轮单脚式。长征途中，他为抢渡乌江、回旋乌蒙山、巧渡金沙江立下功劳，战士们都很喜欢他，说山炮一响，胜利就有希望。红二六军团在穿过草地时，将它拆卸，有人扛，有人驮，将它带出了草地，带到了陕北。2021赢在博物馆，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革命文物从这里开始，再合适不过了。这也是对星星可以燎原革命道路的探索。自己动手，丰衣足食。感谢讲述者们的精彩演绎。以上几件革命文物向我们展示了土地革命战争时期的不同侧面和重要历史节点。下面，我们将紧随历史步伐迈入抗日战争时期。在这个时期，中国共产党高举全民族抗战旗帜，坚持全民族抗战路线，制定正确的战略策略，抗日武装开展了广泛持久的抗日游击战争，开辟了广大敌后战场，形成了与国民党军队共同抗日的战略局面，最终夺取了抗战的完全胜利。在这场全民族的抗战中，中国共产党以自己的政治主张、坚定意志和模范行动，发挥了中流砥柱作用。在军博，我们聆听到下面几件抗战文物背后的故事。这是击毙阿不归秀的迫击炮，
1939年10月中旬，侵华日军对八路军晋察冀抗日根据地进行冬季大扫荡。11月初，日军在雁宿崖峡谷遭受重创，遭此惨败后，粟被日军誉为名将之花。时任华北方面军独立第二混成旅团陆军中将的阿部圭秀恼羞成怒，不待集结于附近的日军出动配合，就亲自率部对抗日根据地进行报复性扫荡。八路军经过侦查，发现了阿部圭秀建立在黄土岭的临时指挥部。时任晋察冀军区第一支队司令员的陈正湘当机立断，请求炮兵连增援攻击目标。炮兵连四发炮弹全部命中目标，阿部圭秀被当场炸成重伤，随后毙命。阿部圭秀是抗战中八路军击毙的日军最高级别将领。这是白求恩使用的手术器械。1938年，加拿大医生白求恩率援华医疗队来到延安，到达晋察冀后方医院后，立即投入工作。一个月内进行了147场手术。白大夫，必须马上撤退，这是扶不上，不马上走有生命危险。啊，去。怎么了？搞破了一点儿。什么？白大夫，血液中毒？血液中毒？黄土岭战斗中，白求恩为救治八路军伤员，不幸感染牺牲。他使用的这套手术器械，将永远承载着毫不利己、专门利人的精神。抗大校旗，救国的责任全靠我们自己来担承。奋斗的血性，顽劲的脸，做好我的作风。积极工作，天翻到地，牺牲我们的传统。抗大校旗随着抗大的成立而诞生，它曾指引中国人民抗日军政大学学员在民族解放的道路上勤奋学习，英勇作战。在抗大第五期开学典礼时，教育长罗瑞卿在校旗旁兴奋地说：“抗大，抗大，越抗越大。”从1936年抗大成立至1945年9月抗日战争胜利，抗大相继创办了14所分校，培养出了10万多名优秀的军政干部，对八路军和新四军发展壮大做出了重要贡献。
这是在抗日战争中牺牲的八路军最高将领，八路军副参谋长左权使用过的手枪。左权，1905年3月15日，出生于湖南醴陵一个农民家庭。1925年2月加入中国共产党，是中国工农红军和八路军高级将领，无产阶级革命家、军事家。1942年5月25日，在山西辽县麻田附近指掩护中共中央北方局和八路军总部机关突围转移时，于十字岭战斗中壮烈殉国，时年37岁。为纪念左权，晋冀鲁豫边区政府将辽县改名为左权县。彭德怀得知左权牺牲的消息，一直不敢相信，直到收到左权随身佩戴的这把手枪，他才默然了。左权牺牲后，彭德怀将这支手枪赠给当时的作战科长王正柱留作纪念。王正柱十分珍爱这支枪，一直保存在身边。这支手枪经过了抗日战争、解放战争和抗美援朝战争的洗礼，后来王正柱将它捐赠给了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
第一次在这么近距离的聆听您讲故事，自己动手，丰衣足食这八个大字，对于现在的孩子们来说呢，可能很多事情不需要自动手了。那您觉得这八个字对于现在的小朋友来说有什么新的意义和启示呢？我觉得就是孩子们一定不要忘记今天的幸福生活是从哪里来的。革命先辈抛头颅洒热血，为我们创立创建的新中国。无论我们现在生活怎样的幸福，我们的物质多么的丰富，都要牢记一点，勤俭节约，这是我们一辈子忘记的。比如说一张纸，一粒米，一滴水，等等等等。相信我们的小朋友一定都能够做到您说的。可能很多的小朋友啊，他们没有去过延安，您能不能给他们介绍一下现在的延安是一个什么样子？现在啊，延安的发展变化可大了。我们来到宝塔山下，你就会感受到这个红色圣地的魅力。所以每每来到延安，你就会回想起那峥嵘岁月，更联想到我们大家耳熟能详的三五九旅是模范大生产运动。所以呀，接下来我想唱首《南泥湾》，在我们赢在博物馆的节目里，让我们红色基因革命传统代代相传。好，下面我们就有请菊萍姐姐为我们带来《南泥湾》。谢谢菊萍姐姐，感谢讲述者的精彩演绎。军博的革命文物也揭示了革命文物的一个，就是革命文物具有极强的还原史实的互补性。我们观看革命文物的过程，内心就像在完成一座雕塑，由每一个血肉丰满、生动逼真的局部，最终堆塑出我们心目中的伟岸形象。正因为这样的观看体验，我们对革命感知才会由认识到感动，由感动到激励，由激励到发扬光大。革命文物能够给人以力量。感谢军博带来的一段美好时光，我们的革命文物研学之旅才刚刚启程。赢在博物馆，起来，我下期再见。